上一期全新王牌家族首次亮相，队长王源、特工欧阳娜娜携演员代表黄渤前来挑战，致敬新中国70周年影视主题的上篇。电影佳作片中，我们回顾了青春记忆里经典的插曲和台词，其中一对放映庐山恋近40年的夫妇，开启了观众的无限回忆。正式进入到我们演技比拼的环节了，二位啊，是这个环节的这个关主。你看场上坐了那么多优秀的演员，就是看戏随便点，哎，想看谁演什么，二位说。我吧，特喜欢看黄渤、沈腾这两位演员演戏。是演庐山恋吗？你们俩给我们演个点外卖怎么样？演点外卖，两人之间得有较量，对不对？挨个演啊。点外卖有啥演的？你演外卖还是演？你点我是吗？好，你演的是我开始演了。哪个大师？来，请上道具。菲菲来了，哎，这是啥？军大衣吗？还有 vivo X23呢啊！好了，看见了，菲菲，把这车拿下去吧。谁先来？那肯定你啊，地主之谊啊。我先来了。随意发挥，点外卖，利用这些道具，即兴现场表演。哇，墨镜，穿军大衣呗。这是开始了是吗？啊，已经开始了。啊，好啊。你不打断我都快演完了，你这真是你这。喂，老板，这几页菜单都是你们家的菜吗？都是。好，给我来两盒米饭，三个馒头，谢谢。吃米饭。这菜也不错。这是什么？哥，您要是看看词儿就好了。啊，这还有词儿啊？怎么演了那么久？垮呀！我觉得刚才那段可能就是要被剪掉。难怪上一季没有一期赢的。哎呀，好尬呀！这样，我们看看博哥会带来一个什么样版本的点外卖。我到现在脑门上一排问号呢。哎呀，尴尬死！我一开始以为上节目都是提前准备的，现来啊。因为啊，这个确实得有个对手，你知道吧？没对手很难演。圆儿，你就接电话的啊！我咋说你咋接啊？我会刁难你的，放心。喂，干嘛呀？点外卖。你说啥？你哪里人？我外星人。外星人？对呀。我告诉你，外星的外星哪个星？水星还是什么？疯狂的外星。疯狂的外星，哎呦，我记得了，那就来个疯狂醋鱼。疯狂醋鱼？有多疯狂的醋鱼？就是吧，你上到盆上，它还在那叮了咣叮了咣在那蹦，这必须得是这样的，所以你送货得快，你知道吧？啊？嗯，这有一点为难我。你什么呢？你外星人，你怕什么？赶快的啊！我现在数着数啊，五、四、三、二、一，没有，走，拜拜。哦，可以可以可以。好，刚才既然都聊到外星人了啊，这样，我把在剧中和您搭档的那位啊，再请到台上来，你们在现场给我们提前预热，感受一下到底什么叫做疯狂的外星人。好，外星人也上来，我演疯狂，还缺个人呢。那这样。贾玲帮我们一下，好，帮我们一下，因为我们俩人谁演外星人都不太合适，索性我们俩人都演外星人，然后你演
人。我就是一个人。不。我来自火星，火星最大的特点就是有火。我们那儿最好的食品就是烧烤，天天都在烧烤，但是呢，食物短缺，确实我们那儿肉太少了，所以到地球来找点肉。这是什么老星啊？推着轮椅上来了。我想说，我这个很富有的星球，开着车上来，没想到，没想到这个上场很尴尬。你是火星的是吧？我是你的天敌，水星的。你来是找谁的？我是找到了一个地球上最最漂亮的女孩子，我想把她带到我们水星啊，繁衍我们的后代。喂，什么？我说了吴彦祖我不嫁。好了，不要再跟我说了，德华。思聪我都不接的电话。行行行，就这么着吧啊。你们俩干什么的呀？啊，应该不是这个。那我就下来。不是这个。哎，不对。来，彦祖啊，请问这位美丽的姑娘，真有眼光了。你瞧瞧啊，美丽姑娘是这样的，直接告诉你，我是外星人。外星人？我是外星，而且能帮助你实现三个愿望。真的？真的。我希望刚才我站在这儿说的一切都是真的。啊，我知道了，那也就是说是不要吴彦祖啊，不接那个谁的电话，然后说刘德华你回去，是不是这意思？不是，满足你。No。那这三个要的，然后呢？这个是你带来的小弟吗？我的身材和样貌都可以媲美你刚才说的那三个人。我除了今天可以见到你们，我还在哪一天可以见到你们？电影院里会有你们俩吗？只要你走进电影院，就可以看到疯狂的外星人。有一次我们去电影院看一个别人那个首映里，就有一个人戴着一个黑檐帽进来，以后我就看到好多喜剧演员，我说博哥来了，我想跟博哥照张相怎么办呢，都是特别崇拜。你告诉他们用 vivo x23 就可以和博哥照相。用广角拍进去啊。是啊，这真插的，你知道吗？没缝都能插进去。我都服了，本身是我表达一个对偶像的爱，在这里竟然还插了一个 vivo x23。 今天两队将迎来致敬新中国70周年影视主题的下篇《四大名著》，四大男神首次同台，为大家送上新春祝福。大家，我是吴志珍，俺老孙来也。这个妹妹我曾见过的，成本不一，诸葛亮。而今天，他们又将带来什么样的全新挑战呢？王牌对王牌。今天我们这各位观众啊，来到咱们 vivo 王牌对王牌呢，不是空手来的，据说带了一些好东西。我们有请我们的王牌先生。这个是我从天山带来的蟠桃大会上的瑶池仙酒。啊，这个是我从大观园里面带来的，元妃省亲的时候喝的酒，比茅台酒还好。哎，这个也得喝。哎呀，我这是刘皇叔煮酒论英雄喝过的英雄酒。哇，这个是洒家带来的《水浒传》当中三碗不过岗的好汉酒。哎呦，好！每赢一关，可以选择其中老师带来的那款酒，到最终哪队酒壶当中装的是真酒，就算赢得了本期节目。四位老师，四大男神，选择自己想要加入的队伍。唐国强老师，
我们已经选了。哎，黄渤我已经选了。哎，郑老师想选谁啊？我是看着小童长大的。是是是。他满月酒我还参加喝了呢。要不我就加入你们这一队。欢迎欢迎。欢迎，那大哥在这边说，我就选演员队。对，那就是最后剩下我一个了。对，为了平衡，选这边吧，贾玲，好吧？啊，好，有贾玲在，你不用担心，不用担心平衡的事儿，我给他压住了。张金兰老师，您打算用《西游记》当中的哪一项技能来考验我们现场的各位？火眼金睛，哇！说到火眼金睛啊，张老师，您好像是一个有600多度近视的一个状况，是吗？是，还有200多散光的。哎呦，那您当时演这个火眼金睛挺难的，看不清啊，根本。因为我们都知道，演员的一身之气在于脸，是吧？一脸之气在于眼。那么，尤其美猴王孙悟空这个火眼金睛非常重要。你看我一开始演电视剧《西游记》的时候，杨洁导演阿姨给我镜头，怎么看着这个演员火眼金睛老是眼大无神啊，没有火眼金睛这感觉，那么就要去训练，要去锻炼。啊，你比如说。我有意识的长时间的看日出，你看现在那么强烈的光，我可以看很长时间不眨眼睛的。哦，这里。但你们不要去练啊，因为会毁坏眼睛的，总归是不太好，对视力不好。还有就是白天看打乒乓球，就主要是练眼神那个快速那个转。哎呀，这个火眼金睛，你看那个睁闭，哎呀，非常快速啊，火眼金睛这个一个状态。好，张老师已经出题了，各位要面临的第一关考验就是火眼金睛。王牌关主神飞扬，超大广角控全场 ，vivo 王牌对王牌。火眼金睛游戏规则：两队轮流派出队员，根据指定词语进行肢体表演，并派出队友和对手同时抢答。先猜到这个词的队伍就加一分。好了，接下来请两队派人出战。等一下啊，我哥比划，唐老师你们猜。我比划，啊，我们猜。对。哎，咱俩猜，咱们一块儿猜啊？谁猜啊？他比划，我们俩猜。你猜。哎，你猜。好了。好，准备好，挑战开始。嗯，两个字，第二个字，八猴马鸟蛇八鹤，母鸡 ，yes。第一个字再想第二个字，斗鸡，啊！下一题，好，四个字啊。立正。立。第二个字。我哥在你后面。你啊啊啊啊！山。对对对。最后一个字儿，波哥，是，这没错没错，第四个字跟他有关系，跟他的名字有战神威猛，正确啊 ，OK， 好，这个厉害了，圆啊，四个字啊，大，第一个字，第二个字。大海捞针，大海捞针啊！哎呀妈呀，这个太适合我了。大姑娘美的那个大姑娘啦，妖娆招蜂引蝶，四个字，第一个字，哇，开花，第四个字在下。
傅啊？世上还有此等高人？过江龙。五个字。轻功水上漂。正确。哇！下一题。四个字今天有一个老师上来以后跟大家说啊，我演的是啊《三国演义》。第一个字是三顾茅庐。对，三顾茅庐。正确。耶！好，下边这个哦哇，厉害了！这最开心的一件事儿，几率很小，但是发工资。哇！中彩票。这孩子吧，你这样吧，这孩子嘴有点碎。好，中空。你这得比速度，你知道？你出这题，这算个题啊？时间已经到了，获胜的是王牌家族队。耶！终于来，我们继续派人实战。这轮家族队派人比划，我们俩好不好？加上那个欧阳老师，你比划，我跟欧阳老师两个人猜。那我也跟欧阳老师吧，我们截胡，欧阳老师。欧阳老师截欧阳老师的胡。欧阳老师好。哎，小欧阳老师好。啊。对，腾哥，空降兵。对对对。不要垫脚，不要垫脚，没有用。我们这里可能需要苹果箱。对。好。挑战开始。跑，跑步，奔跑的小猪。三个字。我。我猜你演过什么？贾宝玉。回答正确。耶！哎，哥们，这是什么？有这情节吗？不是我很轻松的。我们站着吧，站着我们看得清楚一点。时间有限啊，来继续。四个字。四个字。这是啥？游泳，跳水。游泳跳水。跳崖自尽。第一个字，拉。长。长。长发飘飘。开壶，开眼。第三个字，梅。长什么不长？长生不老。回答正确。哎，欧阳老师有点厉害啊。漂亮。第四个字还不明显吗？不像长生不老啊。你们俩是不是回头看了？不可能，我那么正直的。你俩把手给我伸出来。继续。四个字。沈腾疯了。功效不得，功效不得。乐极生悲。哦，正确。乐极生悲。哎呀！哎呦！三个字。妈呀，这个太吓人了。哎呦！咦！美男子。林黛玉。哦，回答正确。哇，厉害了！贾玲，你怎么猜出来的？他就想变成林黛玉。我的天哪！三个字。咦？戏？林黛玉。啊？蛇，《白蛇传》，《新白娘子传奇》。白娘子，前面俩字都对了。西湖。
白娘、白素贞、白娘、白娘娘、白娘、白蛇、白毛女、白毛女、白蛇传、白折腾一阵，憋死你我！我忘了这个人物形象是什么样了吧？过！白蛇飞，这可以，这腾哥本腾哎。三个字。丑，憨豆，太丑了。丑八怪。哦。哎，你乐。金凯瑞。金凯瑞。变相怪杰。不是四个字了。三个字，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脸。瓜子脸。大饼脸。脸盘儿。脸盆不是宋小宝，吃西瓜，大西瓜，大饼脸，大饼脸，这啥这是？过，下一个，一个字，折，囧，哎，对了。还有最后一个词至关重要，四个字，狂风暴雨，狂风吹人倒，若不经风，回答正确。这一轮啊，3-3啊，打平，不错，就这演技，我的天哪！不愧是我上一季的队长。好了。接下来这一轮升一点级，两个人比划，两个人猜，可以合作搭档表演一个词儿。好，我和花花比划。我姐一回啊。好，双方都准备就绪了啊。不许往后看啊！挑战开始。哈哈，当当当当当，你弹。古筝，当当。古琴。我看看。对牛弹琴。啊，这里边有没有人呢？还是就他一个人呢？西门庆，《空城计》正确。哇！空城计。说可跟人偷火的那个，喷火的那个，烧你哪吒闹海，红孩儿什么东西我们还没看见，他把我们挡住了。八个字啊，我火陈宇啊，哼，我恨死你了。我看到你，我的 biu biu biu。火眼金睛，八个字。首先，我们俩的关系是仇人，仇人相见，分外眼红。正确，张老师。谢谢。哎，啊！忐忑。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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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花腔美声，不是超级无敌高。海豚音，正确。哎呀！海豚音，刚才那是海豚音吗？啥呀？这是，我的天哪！凑合听吧。我以为喊救命。四个字。我这样。哎，这是。大便。这样。活人，大便活人。四个字。哎呀，当今这个形势乃是。当今这个局势乃是。三足鼎立，正确。啊，哎呀，演得好。哎呀呀！不是，那我确实想不到，这两个组是这样，一个组是这样。哎，博哥，这是这种行为相当于四个字。
多余死了。我想想啊。站住！咋咋呼呼。哎，把钱拿出来，来，呼两个字是截胡，呼呼。快来！哎呀，我来，泼水，泼水节。然后赶紧的，把钱拿出来。泼水，趁火打劫，挣钱。哇，伯哥！哎呀。啊，四个字，哦，野人，猿人，啊，猿人泰山，星星，啊，还是那个星星，泰山，人家说对了，前两个字是对的，人猿泰山，泰山人猿，泰山压顶。正确，好，郭嘉老师抢答正确，还有最后一题。这泰山压顶太棒了。哇，这个一幅四个字一幅什么？四个字一幅画。四个字一幅画。Yes. Me again. I'm back. 蒙娜丽莎。呀呀。正确。蒙娜丽莎你都猜得出来，我的天哪，我天哪，我跟你说，我猜的都是这个离现实越远我就觉得越准确。现在4-4打平，还有最后一题啊。这个腾哥，我跟你真的是心有灵犀。哇，你瞧瞧，好厉害厉害，面和心不和。这一轮获胜的是我们的王牌演员队啊。瞧瞧，博哥太聪明了。好，来再次互换一下。好，来最后一轮，请队长派人，两队各上一个人演，两队各上一个人猜，没有截胡。我们腾哥比划，小童猜，伯哥你来猜，我来比划吧。啊，你来猜，黄渤比划。行，我反正哪面都强，没事，你再给我放哪儿都行，是吧？咱们走。好，看两个年轻的啊，咱们两个脑子快。准备好了啊，挑战开始，第一个词。七个字，沈腾真的老了。第一个字，饮干。一醉解千愁，醉。快了。哎呦，好久不见了，来。再喝吧。这必须，这才999杯。九不。再猜不出来，我俩就醉了。酒逢知己千杯少。四个字，相敬如宾。再演一遍。笑里藏刀。你竟然没有看出来神经病吧？过。还是四个字。贾玲躺着了，完了就。波兰媳妇。波涛汹涌。这什么？离得已经很近了。峰峦叠嶂，波涛起伏，波澜壮阔，越来越近了。第二个字叫什么？这不是，这是什么？这两个你们是合作的在演吗？合作。第一个字啊，第一个字，
第二个字，第二句字是这个，这个，这都猜不出来吗？过过过，下一个下一个。下一题啊。风油精。第二个字，皮皮揪咸皮，皮的里面是什么？肉肉苦肉计。正确。聪明，太聪明了。四个字啊，不是，我就演最后那个字，摇摇铃。四个字啊，四个字，损塞，宋小宝，第一个字，苍啷啷啷啷啷，苍啷啷啷啷啷，宋刀，小刀，宝刀未老，就是，好，六个字，就他长得怎么样？丑，哎，好，好，好。对，他就是那个从外边要回到哪儿啊？家。第一个字是家，第二个字是家丑丑家伙。你瞧瞧，耶，小童答对了。还有30秒钟。哎呀！哎呀！哎呀！好不相识，好不相识。最后一个啊，两个字，啊，太厉害了。我先问一下，怎么就贾玲了吗？刚才就是形容一个美女吗？不是，是吧？刚才你给我好好说。我博哥这样，然后我往左一看，我看贾玲姐，然后眼中带着恨的眼睛。你没有没有，你这不能，你这不能挑起事端来。我确实说的贾玲，但是你想错了。我说你没看我的手是往外翘着的，是这样的。哎，哦，是这样的。就说这个腿已经支撑不住上身了。来，有没有人来扶我一把？扶我起来。行了，鹏哥，演的时候没见你这么嘚瑟。你在这个环节当中，最后获胜的是我们的王牌演员队。哇，恭喜。张金兰老师发起的挑战结束了，接下来呢，有请花花和张老师为我们带来新春才艺秀，共同致敬《西游记》。雨和月色爱重叠。
曾跨过山沙也没亮相，一切功成名扬换来天罗地网，你甚至不如我暗线难防，不是不想做多少瞎话，结局的真相一步两步掌握到前方，梦里桃花香多倔强，却抵抗不了一出双花，黑白真相等天亮是否能倾斜上天上的山场，三千两人出下龙凤大将岛屿间纷飞，请不要再无岁月可回头，千百年天地间只剩下这一顶棒，是为何孤独受伤，梦里风在说着谁畏惧成长，并不认输才明白第一绝中的山在望断天涯。掌声送给二位，特别精彩的合作。那么，鲍华，你写了很多很多和《西游》相关的歌曲，包括《七篇》，对不对？对。你写的时候是怎么想的？是《西游记》给你的印象特别深呢，还是你对它有一种别样的情节，在会激发你不停地去写和《西游》相关的一些歌曲？因为其实我从小有个那个超级英雄梦，然后那我觉得我们中国的最有名的也是最厉害的超级英雄，其实就是孙悟空。那我一直都很喜欢这样的一个人物，然后直到我开始写那个齐天，然后包括齐天大圣，他都是跟孙悟空有关，然后那我就觉得自己特别自豪。对，因为他唱过一首歌啊，叫齐天，对啊，跟西游记孙悟空这个形象有关系。我觉得流行音乐的这种表述啊，加上我们当年演绎西游记的这个主题歌，他不光能演唱，而且能配曲啊，这点很不容易，后生可畏啊！啊，我称他是音乐界的美猴王。我觉得我们这次《王牌对王牌》啊，能够拍摄一期啊，我们新中国成立70周年，共同回顾这西游文化啊带给我们的人生智慧和生活魅力。我告诉全世界所有的读者和观众朋友，我说你们要想了解中国就要了解西游记，要想读懂中国人就要读懂美猴王孙悟空。哎呦，这些话我们都得记在心里啊！再次把掌声送给二位，带来如此经典的合作，谢谢二位。这一关呢，我们的关主就是唐国强老师哈。哎，您今天守护的王牌是三国演义。哦，三国里边就是计谋太多，什么苦肉计啊、美人计啊、离间计啊，顺着这个来挖掘大家的这个智力、脑力、还有观察力。哦，哎，所以我们这个题目啊就叫神机妙算。
神机妙算游戏规则，两队分别准备一道考题，通过队友之间的配合混淆正确答案，另一队通过分析判断寻找正确答案，每队都会邀请一位王牌专家来助阵，帮助队伍来夺取最后的胜利。好了，这轮呢首先是演员队出题啊，请出王牌家族队的助阵嘉宾。哇，特别厉害，心理专家苏明老师。哇，苏明老师现在是全亚洲范围内受关注度最高的心理专家。哇，好帅。老师好。各位好，苏明，首先跟各位做一个非常简单的心理游戏，开始吧。好，那么接下来我会从嘉宾当中挑选出一位嘉宾来和我做一个石头剪刀布的游戏，但是最初呢，我想保证一定的成功率，所以我想在大家当中挑选一位稍微比较简单一点的，能够我是觉得比较能够立马能读懂他的这么一位。我觉得就你了，沈腾老师。腾哥老谋深算的，眼睛真毒。对，我是最腾哥哪单纯了。沈腾老师，我先告诉您，您拿着三张卡片，您选择一张留在自己的手上，剩下两张扔到袋子里面，是不用的。你看他多老谋深算。然后我通过读心来判断你选的是哪张卡片，然后出一张能够胜过你的卡片。哦，那假的这么厉害。在您选之前，我有一段话想跟您说一下。在心理学的统计里面来说，大家特别是男性最早最容易出的是石头，但是呢，如果您选剪刀，偶尔也会有出其不意可以制胜。好了吗？来吧，可以选石头，也可以选剪刀，也可以选布。选好以后，我现在会问你所有的问题，你都回答我不对，好吗？手伸到前面，我回忆一下。您别忘了啊。岁数大了，体谅一下。来，手伸到前面来。你选的是石头吗？你都回答我不对。不对。你选的是剪刀吗？不对。你选的是布吗？不对。我说他选的是布。应该布啊，我才布。其实沈腾老师人还是挺厉害的，刚才三个表情几乎没有任何的破绽，但是现在开始放松下来了。我也有时刻提防你。好，我先放，然后您放到我的面前来。又忘了。不是我别把面儿朝上的。这是您自己的选择吗？对啊，所以我知道你会按这样来，所以我在你选完之后，我还在问你是石头吗？是剪刀吗？是布吗？因为我们叫做焦虑假设，人在有焦虑的时候，一定会从你的脸，会从你的眼睛，会从你的身体上透露一些很细微的信息。刚才我问到布的时候，你的脸、你的表情已经开始放松下来了，而且你停顿的秒数大概多了0.2秒。我觉得你应该选的是这个，我们一块打开来吧。准备好了吗？一、二、三。确实，谢谢，厉害厉害。
现在基本上大家都知道规则大概是什么样的，对吧？然后第二位，这里有一个单纯的少年。其实少年是很难读的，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成年人他的专注力非常的集中，他可以听你说完每一句话，但是年轻人的话，他的我也是成年人，我也成。我是想证明一下我是成年人而已。这一把咱们不用卡片，我尝试一下能不能诱导你去选到我想让你选的那个首饰。花花忙不忙？不忙。还好吧，那过来吧，过来帮我一下好吗？好。那花花会蒙住我的眼睛，让我不会看到你，我会闭着眼睛来判断一下你会出什么样的首饰，然后我会出一个能够赢你的首饰。好，现在不要决定，看着我的眼睛。别决定。您看过张老师演的孙悟空吗？要回答吗？要。看过。OK， 那我举一个简单的例子啊，孙悟空为什么很厉害？除了他非常厉害以后，他还有一样非常重要的武器，就是金箍棒，对吧？金箍棒你知道吧？但是呢，可以增强他的力量，但是呢，减弱他的力量呢是紧箍咒。对。现在我告诉你，石头、剪刀或尔布，你昨晚吃什么？啊？你昨晚吃了什么？昨晚吃的什么？快，一个菜，一个菜的名字。红烧肉。OK， 石头、剪刀、布，你现在已经心中决定好了吗？直觉出来的那个东西，出来了吗？不要改了。来吧，都是你。对，哇！现在我是完全看不到黄岩出的是什么。你的直觉是这个吗？是。对不起，其实蛮不好意思的，其实是我让你选的这个。知道我怎么诱导你的吗？这是被骗了不是吧？每一个肢体语言都是有含义在里面的。我刚才说到孙悟空的时候还记得吗？我在你的面前画过了一个剪刀，其实你的意识是没有接受到的。为什么我会问你昨天晚上吃了什么呢？这个时候是给你的大脑制造一个空白点。什么叫做空白点？比如说你晚上突然走到大马路上，突然有一个人跑过来跟你说，哎，现在的时间不是晚上8:30，这个时候你的第一直觉不是看手表，而是愣一下。那个时候你的潜意识是最容易被输入信息的时候，所以让你想你的直觉出来的那一下就会是剪刀。哇，太棒了，太棒了，太厉害，太棒了。这样的人可不敢跟他做朋友啊，指不定银行卡号就被他套走了啊。好了，这样有苏明老师的加入之后呢，我相信这轮的判断应该会得到非常大的帮助。那马上就进入挑战环节。哇，接下来这个环节就要考验大家的分析能力了啊！有苏明老师的帮助啊，不知道你们到底能不能猜出来，这四位谁是黄渤？那还不好猜吗？那有什么不好猜的呢？我请出来，你们再看看好不好猜。来，有请四位。啊！完全看不着脸，哎，回来！好了，这四位啊，让他们啊用一句话来介绍一下自己，给你们一点信息提示。好。就从熊猫这边开始往那边传吧。来，请介绍自己。喂，喂，我是黄渤，我是青岛贵妇。什么玩意儿？来，牛，请介绍自己。牛，
牛睡着了。牛不知道自己是牛，你知道吗？那他应该是黄渤。Cool。大家好，我是黄渤。哈哈哈。哦，接下来是我们的猫。大家好啦，我是黄渤。这娜娜的。哦，他是娜娜。嗯，好像是。猴，请介绍自己。大家好，我才是黄渤。好好好好。是猴子是吗？王源。我觉得牛是不是王源啊？是牛是。我们可以提要求。你们可以提问和提要求。可以说一句青岛话吗？我是黄渤，我喜欢哈啤酒。那挨个说一下好不好？不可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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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直接否定。好，来牛。It's not, it's impossible。不可能，外国牛。OK。喵喵。猫猫说一下。是一只母猫啊！行，别说太多了，我们也听不懂。可以了，可以了，可以了。好，猴来说一下。喝啤酒应该吃嘎了。哎，就小猴说青岛话了，肯定不是。对，肯定够呛。把小猴排除了。牛，反正我觉得牛有点像。牛有点像。牛有点像是吧？像波哥。那个身材啊，比例啊。哪有？比例没有腿，没有没有没有，他不是的。让那个牛做一个金鸡独立吧，金牛独立。不要上当，不要上当，不要做，不要做。娜娜，我觉得你是有点太明显了吗？妖怪妖怪可真帅。跳段舞，跳一段那个动起来。是小牛吗？小牛是吧？小牛暴露了是吗？小牛是王源，他猫就是娜娜，猫是娜娜，老打猫。好，舞蹈肢体的表现，能判断出什么来？我感觉他们已经知道哪个是小圆了。你们知道了吗？我。小圆总爱动手，你看。代表年轻人，消灭你。鹏哥，作为队长，我需要你给出最终的确定答案。个高的那个肯定不是。这好像是一只母猫啊。小牛暴露了是吗？小牛是王源，他俩老打闹。熊猫，熊猫。你觉得熊猫是黄渤？嗯，牛是什么呀？牛，牛是圆儿。我觉得牛跟猫是应该非常熟悉的两个人啊，所以才一直在互动，不是吗？啊啊！不，你们俩在后面和老谋生算了，在那冷笑啥意思啊？我们是一个队的，我们一个队的，我们不能参与意见，对不对？刚才大家忽略了一个细节，因为熊猫刚才通过那一段舞蹈，大家立马就能看得出来他的舞蹈的底子还是挺好的，所以对吧？我觉得不太可能是黄渤老师。那个应该那个有点像那个小熊猫，是不是小圆？然后那个牛，那个牛是博哥。牛是博哥。然后旁边那个是娜娜。我们听。
花的吗？我觉得是母牛。刚才牛和猫做了一个这个动作，是吧？而且它无意识当中，它的脚往后退了一步，是非常女性化的一个动作。牛非常女性化的动作，母牛，我觉得是母牛，牛是母牛，好笨哎！而且他们最早站成一列的时候，其中有一位就无意识当中往前移了那么一点点，就他一直保持在四位当中最靠前的那个位置。而且我们是要找黄渤老师对吗？黄渤老师信任吗？对，但是我觉得我们的猜不可能有这么明显啊，因为刚才稍微往前突出的就是猫。让那猫走几步，猫走两步，看看是不是猫步。跟我一起学猫叫，一起喵喵喵喵喵，跟我一起一起。干什么？太讨厌了！讨厌！讨厌！太讨厌了！哎，有点。哎，感觉有点像。会不会是博哥故意演娜娜？就是。博哥有这么高吗？主要是，好像也是呀、啊，头在嘴那儿呢，你这还高吗？一开始一直拿猫当女性，那如果你说牛是女性的话，那猫也有可能啊，因为从头到尾一直在那嘚瑟。我觉得确定是猫。小猫是吗？您觉得小猫是吗？哎，来10秒之后给我答案，猫还是熊猫？5秒，猫，因为大家觉得没有那么明显。二，不可能是黄渤就要找一个黄的猫。猫，沈腾队长，请给我最终答案。猫，猫，猫，好，猫，你们最终突然出现了一个从来没有出现过的答案啊！一来揭晓好不好？熊猫，请揭晓，来三。二，可以说一句青岛话吗？直接否定。小圆儿总爱动手，你看。一，请揭晓。哦，好热呀！两人一起来揭晓，到底是猫还是牛？成败在此一举，来共同揭晓。是牛。三。二，是非常女性化的一个。娜娜，我觉得你是有点太明显了。他好像演的，故意演的，对不对？一，请揭晓。哦，这个张老师猜对的，对，火眼金睛，真的是。博哥演得特别辛苦，我觉得一开始他们完全被你骗了。真的，因为我对娜娜呢，没了解那么多，我不知道她的习惯动作是哪一些，我在尽量的找。可以了啦，要不然我怎么说？我这样说吗？这样说我觉得可以啊。这样可以的。这样可以啊。在你面前撒个娇，一起喵喵喵喵喵。一开始真梦到他们了。是。对。对，其实是想学一只小鸡，我就怕担心学出一个老鸭子来，你知道吗？宗明老师，你怎么看出我舞蹈功底好的？没有，小圆认出熊猫是你的，是全场的观众。你这个表演做到了，人说入木三分，是隔着皮儿都出来了，你知道。所以这轮呢，我们最终是猜对了，接下来就要看他们队能不能猜对你们设下的这个计谋了啊！接下来呢，我们也有请出演员代表队的助阵嘉宾，我们的历史老师纪连海老师。我得慢着点走，知道吧？因为我代表了历史的厚重名分。谢谢。我相信这个环节当中有纪连海老师助阵啊，猜对的可能性是非常大的，请你也加入到我们的队伍当中。谢谢。
好，我跟大家来说一下这轮的游戏规则。我们的王牌家族队呢会拿到四本史记，其中只有一本史记当中是写了真正的历史事实的，其余三本呢都是空白的。四位要通过表达来瞒过对方一队。好，依次都从贾玲开始。我这个写的是中国历史上最早的房车，根据记载有个大臣回家奔丧，乘坐的是32个人抬的轿子，抬你的，里边还有厨子呢。里边有厨师啊，然后有那个仆人啊，边回家奔丧，然后还可以边在里面，比如说有个办公室啊，然后在里面办公什么的。他还可以在那个门口的栏杆上，就是看看风景呀、什么的。就是工作什么的都不耽误。好，这是贾玲书中记载的内容。我这个讲的是历史上最早的一个少管所，它是专门惩罚那些很有钱的富家子弟，就是浪费一些粮食。那惩罚的方式就是要连续关他们30天，并且这30天每天都要吃包子吃到吐。然后必须要连着吐30天，如果要是有一天没吐，就是前面的天都作废。从头再来。对，从头再来。我觉得这个好像不太对，不太靠谱。这管教成本，这管教成本不高。你想，他是都是富家子弟，羊毛出羊身上。但是咱说这富家子弟过去都是自己家管自己家教嘛，这个是集中的管束。过去有宗族，啊，其实我们过去在宗族祠堂里也是比较珍惜粮食，就是也要管这个问题。你这是朝廷干的事儿，还是宗族干的事儿？大户人家。是大户人家自己呢，还是不告诉你们了？不告诉，不说了。这个书里没写那么详细。不说了。小童，你的内容是什么呀？他这个说的是状元出的一个最多的一个书院，就是说安徽休宁县有一个杨腾书院，然后培养了得有103名的状元。大家讲怎么去找这些状元呀、有各种各样的要求，这会儿去提了一些。哦，有啥要求提的呀？我帮你们追问追问啊。2个时辰要写万字论文，还有要下什么抓鱼，好像是这样。哎，不知道您去过休宁没有？你说，休宁确实是中国最有名的状元县，就跟我们现在一样，奶奶学校考大学考中的多，所以人家孩子就都送去，这很正常。人家就提出一些要求，我觉得也很正常。来，腾哥，你的内容是？我这上面我刚才看了一眼啊，就是写的是这个历史上最奇葩的一次科举。有一个皇上啊，就要求这帮考生啊，这个考多长时间都行，你想答卷多长时间就答多长时间，但呢有一个前提，考试之前呢你必须牛饮2升水，中途不能上厕所，如果你中途去厕所了，那就证明你放弃了这次考试，啊，还有就是得看看你的这个。盆底肌的这个功能，你还得，你憋尿还得憋得好。如果说你现场尿裤子了，你不但这次考试不算数，而且第二年的考试也不算数。你可别扯了。沈鹏在编的故事呢，那不是《史记》，是你自己《沈记》在编的故事。皇上为什么有这个规定呢？就是因为有一天，皇上自己上朝前呢喝了不少水，那天呢奏折又比较多，他呢当场就尿裤子了。是你演的那皇上吧？啊，完了之后呢，就弄得这个朝里就一直拿这个事儿来打岔啊，所以他一怒之下，啊，就出了这么一个招。其实真的也会被他给讲成有点假。我们以明清为例啊，因为他没有说哪朝。明清呢，考试考这个9天，9天9夜不能出来，
可以大小便，但是大小便跟那床跟那饭都挨着。专门有烤场，对，就这里边好带着吃的，什么味儿的？哎呦，不说了，咱们还是做节目吧。啊，啊，接下来的这个时间呢，来判断谁的书当中有真实的内容。小袁怎么看现在？我是觉得，因为我发现一个细节，就是我刚才贾玲姐不是说了啊，多少人抬我这个轿，然后我说这是给你做的，我就给他打断了一下，但贾玲姐当时就接得特别快。就突然有一个特别自然的反应，就给我接出来了。32个人抬的轿子，抬你的，里边还有厨子呢。我感觉他就是应该很了解那个故事。怎么可能？我觉得，我跟你讲，贾玲姐，这一季你抛弃了我，去了沈腾歌队，我就指你，你。是我抛弃了你，还是你抛弃了我？我就刚才一听我们队的这个谈话都很有营养，听了一圈下来我跟没听差不多，你知道吗？他们说的这些有一些呢我听说过一部分，我不知道他说的是不是全部都对，所以我中间呢每一个说完我都回头看看老师，老师频频点头，这个笑里边藏了很多内容，你知道吗？没有没有，我新来的，再加上在里边又专门的这个给加持了一下，我就更迷糊了，你知道吗？历史上最早的一个少管所，这管教成本，这管教成本不高，你想他是都是富家子弟，羊毛出羊身上，他这个说的是状元出的一个最多的一个书院，休宁确实是中国最有名的状元县。您是哪一头的？您是帮着我们的，还是故意给我们下套的？我是讲历史的。我知道你是讲历史。对，我是讲历史。下套了，下套了。刚才这些，您觉得靠谱率高吗？只有一个靠谱的。啊。听起来不靠谱，实际上他还有点靠谱。历史上最奇葩的一科举，是状元出的一个最多书院，历史上最早的少管所，32个人抬的轿子，就是贾玲讲的第一个。因为我演过一个角色，我就印象特别深，就是32台大轿，万里首府张居正32台大轿回家，他当时就是因为坐了32台大轿，就以这个罪名直接报到皇上那儿，然后他给皇上还解释，这是他自己花钱做的，就这也不行，算是他一个罪状，因为万历要整他了嘛。他里边还可以办公啊，还可以。对啊，就是有厅啊，有什么？因为还特意做了一个，我还坐在里边。这个猜的时候还得稍微的努点力，不能被某些人说什么就诱导过去。我反正觉得皇上给憋出厕所来了，这事儿好像不是太靠谱。所以最终你们的答案是什么呢？那就按照季老师的意思是，这个休宁这个事儿是真的。那，我不负责，咱们表决一下吧。我觉得是贾玲姐。孙老师呢？怎么讲？我就认定了就是贾玲。行，我们贾玲了，就选贾玲吧。贾玲，腾哥，你的书里有内容吗？我肚子里有内容，书里确实没有。哦，排除一个。小童，书里有内容吗？啊，我说小童刚才声音那么小，在那哼哼唧唧的。我跟花花一起呗，一起展示，到底对不对？3、2、1，请展示。啊！这个真的有点过分了啊！你看啊，这里就是唐国强老师演了，而且我这说的就是张居正的故事。其实唐国强老师一猜出来的时候，心态就塌了。我因为演过这个，所以我觉得哎，这靠谱。我们输了。但这一轮呢，双方是1-1打平，所以啊，唐国强老师带来的这个英雄酒，1+1平。
耶！来，鸡头白脸争这么半天，没想到是一家一平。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要用全息幻彩、超大广角，发现更多美的 vivo X23，来记录这样一个又萌又长知识的时刻。来，二位，这轮要守护的王牌是？我守住的王牌当然是《水浒传》。我守住的王牌是《红楼梦》。大家都知道，《水浒传》当中有100单八将的好汉，他们个个身怀绝技。《红楼梦》里面琴棋书画样样俱全，所以接着我们就继续比赛才艺。王牌关主沈飞扬，超大广角控全场 ，vivo 王牌对王牌。掌声送给这个全新的组合啊！因为我之前在王牌有唱过《好汉歌》《水浒传》，然后有跟那个唐国强老师学过诸葛亮扇子，然后呢跟六小龄童老师学过猴戏，但是唯独就是没有接触过《红楼梦》。那今天呢，算是在王牌的舞台上把中国的四大名著都算集齐了，就还是蛮开心的。然后贾宝玉也是一个蛮有挑战的角色吧。他的眼睛吧，他有神，同时呢他有情在里面。他看了女孩，他的眼睛放光的，传神传情的。但这个传情呢，你还不能扎。你要是我现在那个眼睛盯了一个女孩一看吧，然后会感觉你色眯眯了。但是
30多年前，哥哥我那双眼睛很纯洁，那脏了就不是贾宝玉了。小童演的这个王熙凤年龄小了，但是她的表演，她的气质，她再过个几年以后演王熙凤，那她的表演绝对能塑造成一个活脱的王熙凤。当然，在这呢，也让我们把掌声送给惊喜出场的我们林黛玉的扮演者蒋梦婕，欢迎她。嗨，大家好，我是蒋梦婕。我们知道你当初被选择来扮演林黛玉，也属于万里挑一。哎，选林黛玉的标准会是什么？其实可能是外形、肤色啊，各方面啊会比较相似，因为那个时候17、18岁嘛，像两小无猜这种，有这种情愫的感觉，初恋的感觉。其实林黛玉的性格跟我本人完全不一样，然后那个时候也是花了很长时间进入那个角色状态。谢谢，我们再次来期待下一个节目。将军，这梁山为的就是除暴安良，抚国安民，匡扶正义，替天行道。这样，咱们在一开始的时候呢，就用剧中的经典台词跟现场的各位观众依次来打一个招呼，从小七老师开始吧。你还认识我阮小七吗？我晁盖平生为人处事只注重一个义字。晁盖大哥，时机不可错过，智取生辰纲。宋江，赶快给我下马，我要取了你的人头。哎，客官，说你呢，别走啊，快来啊，孙二娘给你包了肉包子。只俺老娘一个，爷爷杀敌我。河北御麒麟卢俊义，贼寇十分功，还不快快下马受降。
扈三娘，你这个臭婆娘，这次我要是出去，我这一棒把你打成稀巴烂。哼，就这功夫还想让我做压寨夫人？主编回营，看我的！梁山好汉全活在此，要命的快闪开！梁山的弟兄们，大刀关胜，俺来了！梁山兄弟招安的事情，就求姐姐了。公明哥哥，晁盖、晁天王，还有水泊梁山的众兄弟们，盼着你上山呢。一不杀生，二不偷盗，三不邪淫，九啊！气势如虹啊！那因为快过年了嘛，咱们在现场啊，用表情包的方式，跟所有的观众朋友来拜个年。第一个题，快出来，我要发红包了。哦，快出来！哎，哥哥要发红包了。第二个，哥哥冲呀！嗯，哥哥冲呀！特别喜庆啊！接下来到汤老师了啊！第一个，没抢到红包，嘤嘤嘤！哦，什么呀？来，没抢到红包，一一一。第二个，就这么点红包啊？就这么点红包啊？啊？我就好奇了。就按照各位老师们生活当中都是乐呵呵的，也不是喊打喊杀的那种吧，所以选角的时候怎么被选中的？我就是那个叫海选，碰见张纪中，我说你看我长这么漂亮，我年轻时候那是真漂亮，我说要不你就让我演潘金莲吧。张纪中跟我说不行，我说为什么呀？首先外形就不行，你够一米七吗？我说潘金莲为什么要一米七呀？她必须要跟武大形成外形的对比反差。我说哎呦算了，我说那我就来那孙二娘吧。她说不行不行，我们考虑呀，这个孙二娘必须找一个举重运动员，就是外形起码要像藏老师那样。后来呀，我就给张导演打电话，我说这本来就是105个男人和3个女人的故事，你还把唯一的3个女人还要弄成男人，这戏谁看呢？还有啊，这个孙二娘，她如果没有几分姿色，谁到她店里吃饭呀？您就勾人你也勾不来呀，是吧？导演一看，嗯，你说的也真是，所以我就海选上了。如果你要演上潘金莲，那就不一样了，你就由花旦变成大青衣了，是不是？但是也不一定，你看我们英雄聚会的时候，西门庆和潘金莲就不能来，是吧？遗憾中也有满意，谢谢。其实一开始是让我来演阮小七的，但是我心中想的，我是还是喜欢李逵，最早搭配的是石头哥哥。石头哥哥当年体重就120公斤，我说完了，我说我没戏了，这个人肯定是李逵啊。张忠一看，说嗯，说形象特别好，但是呢，他的性格上反差太大了。这个石头哥哥呀，慈眉善目，你别看他长得五大三粗，他特别温柔，说话呀也细声细气。对啊，叫他做李逵那东西，哎呀。怎么做也不对。我说，这样吧，我就是李逵。我说张雨绮我就不演了。所以说啊，后来像藏金生啊，像丁海峰啊，都应该感谢我，是先把李逵定了，李逵这个就这个了，然后再搭配他们嘛，他们都应该感谢我，真的。我们刚到组的时候，我75公斤，他87公斤，体重不够。最后他们定了完了之后就说，这二位再给你个任务了，怎么也得长到90公斤以上，给他的要求是
长到110公斤，哦，那么多，人老藏不一样啊，演员队队长，特别听话。早上起来，苏丽分给我们7个鸡蛋，他要吃9个，然后每天晚上就涮羊肉去，眼看着他啊，抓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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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抓。老张还时不时问我，哥哥脏了吗？哎，我说没怎么长，我脏了啊，200了。哎呀。太小，长太快了。我说你慢点长啊。最后我们哥几个就说了，说看老藏这阵势啊，过不了几天就250了。到时候250的时候，咱们一块儿给他绑起来送屠宰场吧。曾飞完了之后，因为减肥，整个内分泌紊乱，《水浒传》没播出，我就做了一个甲状腺手术的切除。海峰、小二他们到医院接的我，到大会堂开的发布会。当初实际竞争鲁智深的人太多了，我说我立个军令状，2个月之后，如果我外形达不到你所要求的鲁智深那种标准，我扭头就走，无怨无悔，真是喝出老命来，那就要。喜欢的角色要有付出的精神，一定要把这个角色演好。当初倒拔垂杨柳的时候是一棵真树，这个拔那个树的当天，拔的那个钢丝绳转转转转转，就听了砰的一声，钢丝绳断了。它断的时候，我一抬头，这钢丝绳离我脑袋也就不到半尺。张少林过来跟我说，拍拍我，怎么着？我说拍啊。最后把那钢丝绳拴成2股，愣把拔起来了。最难忘的事儿就是1997年的春节之后，还剩下打虎的戏了，因为那个老虎是畜生，真老虎，你不知道他会发生什么事情，说没准这个戏拍完了以后，再看那个演员表的时候，那个名字上就该打黑框了。当时是张纪中跟我们谈嘛，说招2个驯兽员，拿着叉子在后面保护你们，老虎扑上来，驯兽员就上去插。我说这不行，我说起码得安排一个武警战士，一看老虎扑上来了就开枪。张纪中来句什么，老虎可是国家一级保护动物，他那个内心独白我已经听出来了，可比你值钱。他说你们放心，给你们俩一人保了10万块钱呢，你们一旦被老虎伤了或者发生什么事故，你们的家人可以拿10万块钱呢。反正10万块钱也还可以啊。当时我算了一下，我儿子那年11岁，我老婆把他带到18岁，这1年1万多也差不多，行吧，那没办法，谁叫咱演这个角色了呢？第一天就发生了，老虎突然轻松就跳过笼子，跳出来了，外面啊，全都炸了营了。还好这个拍老虎戏啊，还算是顺利的拍完了吧。但是这件事情是让我一辈子难忘。演员有时候那个接到危险的戏啊。大家都看到演员风光的时候，演员受罪的时候，打掉牙往肚子里吞的时候，你们都不知道什么滋味，就是说都有这今天啊，我上了片场，我可能就会死在这儿了，都有殉难感。在今天我们已经没有办法联系到水浒108将的所有扮演者，他们当中的有些人从杀青那天开始可能就失去了联系，或者从事着其他的工作，而当中也有一些特别可敬可爱的演员已经永远地离开了我们。所以在这里我们也再次用掌声向每一位在水浒当中扮演过经典角色甚至是毫不起眼的小角色的伟大的演员们用掌声致敬。在这样一个时刻，我有一个提议，就是可以用我手中的这部
vivo 手机给大家来拍一个合影，因为人数众多，所以一定要用这部全息幻彩超大广角发现更多美的 vivo X23 来为各位老师记录下这样的一个珍贵的时刻。好，我们的才艺秀展示环节到这儿结束了。问问我们两位关主臧金生老师和欧阳奋强老师，这轮二位觉得哪队赢，哪队可以拿你们的酒啊？我觉得吧，两边的实力吧都差不多，对吧，张老师？是是是。所以我建议啊，两边都喝，哎，一边一瓶，一边一瓶，一起喝，好，一起喝，哦，好。哎，按说来讲呢，是我们这边强一点，但是我们高姿态呢，跟他们差不多，一边一瓶吧。接下来我们就要马上进入最后的验证环节了，到底今天获胜的是谁呢？第一次这样宣布啊，上酒！哇，我们就是小酌一下。哎，好了，到了今天最终验证的环节了啊，喝酒来验证，特别的带劲，因为今天豪气冲天啊。小袁是赢得了这边的三坛酒啊，在腾哥赢得的是这边的两壶酒啊，咱们依次来进行验证，好，到底哪瓶哪壶才是真的酒，就代表着你们队获得了今天最终的胜利。这是稀有酒，瑶池仙酒哦，蟠桃盛宴的那个。水啊，哦，这个上面有是吗？丹泉不是酒啊。恒哥这杯是什么酒啊？哎呀，我这杯啊真有味儿，我尝尝。我天哪！哦哦，怎么的？是吗？苦瓜汁，苦瓜汁，这点太不准。哎，接下来小袁在这两坛里面选一个吧。要喝刚的酒，刚。这是水浒的哈，水浒。哇，我如果真是酒，我小袁喝吧，里面是奶。人啊，一般都缺啥念叨啥。哎，别太刚，别太刚，哎。太刚了，太刚了，太刚了，一下掉了，倒了一个碗底儿。哇，这是真酒。哦，有没有哪位勇士？我给你推荐一个，臧金生老师。老师，好。我就拿个水意思意思，好不好？我们共同举杯一下。好呀。这一期获胜的是由王源带领的王牌演员队。下不为例，下不为例。我们还年轻，我们还有机会。年轻。共饮此杯酒，同时也欢迎二位的到来。谢谢。来。王源和娜娜在接下来的时间里面将会暂时的告别我们王牌对王牌的这个舞台啊，因为有各自的工作和学业，在这儿有他们的这个成绩，有他们过往每一期节目当中带给大家的快乐，所以呢我们也特别准备了一份小礼物哦，要送给你们两个人，来，我们把小礼物拿上来。哇，该不会是 vivo X23 吧？一双鞋哦，这是什么呢？谢谢。什么鞋？哦，一台灯。这是一个上面写啥？灯罩啊。最刚的小袁，学业顺利，王牌照你。娜娜那边呢？可爱的哪边？
再攀高峰，王牌赵妮。就是那句话，无论你去到哪里，既然你来过这个舞台，这里永远都是你的家。无论你去到哪里，王牌赵妮。在这里要特别提醒一下大家，一定要走进我们的电影院啊！博哥和腾哥主演的《疯狂的外星人》。在这样一个时刻，我们再次请上我们的王牌先生，用全新幻彩超大广角，发现更多美的 vivo X 二十三，来为我们今天这期节目留下最后的一张幸福大合影。什么？谁胆这么大？让我们欢迎开心麻花队。这个开屏的动作一共有多少只手呢？回答错误。有请本期的总关注赵忠祥老师倪萍老师。在这里给大家拜年了啊，女行尸走肉，走在走进新时代。请你吃饭，小阿布拉卡阿布拉卡啊！不阿布拉卡，我阿布拉布楞卡是吧？雅叫魏苏菲，本期王牌呢也即将启动公益项目家乡味道王牌送到，积极响应精准扶贫，让乡亲们的农产品走进乡村，到你身边。关注王牌厨师的个人微博，节目花式惩罚即将解锁。98年年底，我欢迎登录蓝天下官网、中国蓝天地、新浪娱乐、网易娱乐、疯狂娱乐。但是我一直都是一个战士。合作新浪娱乐，我没有打过败仗。Darker 对本栏目的大然后那年春晚，我告诉自己，客户端进入浙江卫视超级，不能让观众看出任何的上天天梯内心的伤痛。有一部电影，帮沈腾老师重拾了一个自信。像回到了好几十年前特别帅的时候的那个样子。他还有帅的时候？叫什么？飞驰人生。这一招一式，一拳一腿，都是要靠自己磨练出来的。天下武林的王牌之争才刚刚开始。